塑料盆儿的，有点那种感觉。透明的。是。它的颜色跟工艺应该都有关系。他们那倒是出了那种木色的感觉不太一样以外，然后还有就是气泡特别多。我们厂原来就是这个田总没有去我们厂之前，我们的气泡有，但是也没太多。就是人家去了之后，